全国商业总会举办首届实兆创新创业品牌金舵奖颁奖典礼，理事长赖正义表示，拓展国际市场，让服务业品牌成为台湾之光。我们希望能够带动啊，这个整个台湾的这个品牌的创新啊，能够呢啊，塑造建立有国际的品牌的这一种企业或是商品啊。台湾在过去来讲，一直在这个部分已经有在进步了，但是比较可惜就是啊，目前的欧美或者日本的优秀品牌还是超越台湾的啊，所以我们商业总会借着这样的机会，希望能够啊来加以重视。品牌创新服务加速中心执行长戴中兴指出，将台湾中小型服务业品牌以联合战队之姿，一起前进亚洲，链接世界。那我们这一次呢，这十家业者，我们总共投了1.9亿，啊，1.9亿。那么我们拿到授权金拿到5780万，那我们借贷金我们拿到了1600万。所以我们用这三基的资源来帮助业者输出国际了，不只是对接到了国际市场，我们更拿到了资本，也未来 IPO。实兆服务业就是庶民经济的原生，包括食衣住行、娱乐健美，以中小型服务业为主。全球华人集团1111人力银行副董事长刘美奎也担任受证顾问及评审，一起见证这撑起台湾经济动能的一刻。 ETV 负责人蔡文达，谢谢。